我们可以来测试一下从 Run Research 跳回到 The Brand。比方说我刚用 Hook 新增了这样一个地址，然后我再点击它，你可以看它可以直接跳回到 The Brand。然后呢，我又可以从 The Brand 直接跳转到 Run Research， 然后又从 Run Research 跳回到 The Brand。然后这里还可以通过 URL 直接打开另外一个库。对于 Local Graph 来说，是想跟大家分享的第二个点，就它可以直接打开一个本地的 Graph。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地址是什么样子的。我们可以看一下它是直接 run 斜杠，然后 offline 后面跟的是自己 graph 的名字。这样的话你可以直接添加到自己本地的这些 graph。因为之前我们试过，就是本地的 graph 是可以直接添加图片的。那比如说我们现在添加了一张图片，对吧？我们可以看一下它有目前这样的一个地址。那这个地址呢，还可以用来管理图片。比如说我 copy 一个 desktop 的地址，然后把内容贴进去，然后点击它，它也可以直接显示对应的本地的文件。第三个给大家分享的是这个 Hook 呢，其实现在应该还是没有支持到 Run Research 的 desktop 版本，但这个取决于 desktop 版本后续是否会提供 URL 的接口。就像这样，我之前通过 PWA 版本设置了一个简单的 Hook 的脚本。比方说我打开 Run Research 的 PWA 版本，然后打开 Run Research， 然后你可以看到我可以 copy 一个 link， 也可以 copy 这个 markdown link。这样呢，当我回到 offline 的文件，你可以看它产生了一个 Hook 的链接，从我点击它，它也可以打开我 PWA 的版本。但是之后更细节的应该要看 Hook 官方会不会提供一个 Run Research 的 URL 版本。这样的话，我可以直接通过 Hook 的方式生成一个 link， 然后这个 link 呢可以从任意地方跳转回来。第四个跟大家分享这个 Run Research 的一个 Alfred 插件，这个 Alfred 插件叫 Run Page Search。然后呢，比方说我在这里搜双向链接，然后点击这个 Run Research 的搜索，它就会搜索我在整个库里面的关于双向链接的页面。那我点进去，它就会跳转到我当前在 PWA 里面的这个版本。比方说我再来试一下，跳转到当时做分享的这个链接，它就直接进入到 PWA 版本了。但目前它会有一个稍微借助浏览器跳转的一个效果。如果说它后续支持到直接打开客户端，那速度应该会更快的。比方说我把这里 copy 一下放到这边，类似的效果就是当我打开 Alfred 插件，然后呢它直接点击就可以跳转到对应的客户端的这个地址了，它会更快的。但目前来说，就现在的效果也不错。好，那这个就是今天的内容了，时间比较晚了，准备睡觉，大家再见啦。